强的玫瑰，你把每一段旅程精心去描绘，你在风雨中等待阳光的妩媚，我要告诉全世界你是最珍贵，就是让你美，就是让你美，就要让你昂着头骄傲地飞，所有的惊喜早为你准备，全世界你是最珍贵，就是让你美，就是让你美，就是让你昂着头骄傲地飞，所有的惊喜早为你准备，让那羡慕的眼神一路跟随，就是让你美，就是让你美，就是让你枕着梦幸福地睡，欢呼和掌声终将你包围，幸福的理由，好嘞！酷狗听歌，然后就百度找到了。欢迎九爷。嘟嘟嘟，我一看啊，噔噔噔噔噔噔，你是听我哪首歌来的呀？那边小一点啊。来了，我看来了呀，我长颈哥，我看长颈哥说话了呀。放下长颈哥，搅屎棍儿。哎呀！非得逼迫人家大号上线，还没来没来，真是的！你们呀，非得让人大号上来，你才承认人来了，过分了啊！幸福。的理由。曾改变我的坚定一切，不曾加我得找一找，
因为现在这个户口什么的不太那个啥。这应该是吧，太多了都不知道哪个是伴奏了。爱错难以平息，种在了我心底，最好的时光里刻下最美的足迹，躲过流言蜚语，当过走出的风雨变成回忆，短短一声叹之间，谁也不必说抱歉，付出一切只换来一丝擦肩，看尽冷暖聚散，看淡所有的遗憾，此心一直在我心间。从那一天起，种在了我心底，最好的时光里刻下最美的痕迹，躲过了言蜚语，走出坎坷的风雨，这段情却也变成回忆，短短一声叹之间，谁也不必说抱歉，付出一切只换来一次擦肩，尽冷暖聚散，看淡所有的遗憾，此情一直在我心间，短短一声叹之间，谁也不必说抱歉，付出一切只换来一丝擦肩，尝尽冷暖聚散，看淡所有的遗憾，此情一直在我心间，尽冷暖聚散，看淡所有的遗憾，此情一直在我心间。是歌啊，欢迎兄弟们回家。下方集结没有过障碍任务的，我们可以过一下我们下方的障碍团任务，一共25个，已经完成了4个啊。今天改口什么有没有？是电脑直播，是电脑直播。现在电脑有那个什么屏了，有那个有竖屏了，跟手机的那种感觉是一样的，就是全屏的了。慢慢的话，白白就会改成竖屏的了。谢谢简单哥、开心哥还有会写字会哥，谢谢我们的墨者哥。字儿缩小一点，太大了是吗？那咱整小一点，正大点，勾勾。那手机我看不着呀。不一样，不一样。太大了，太大，挡我了。那它平时屏幕没有以前那个面积大了。不用开战役团了，我们开战役团任务了，兄弟们晚上好。
21个，欢迎兄弟们回家。我想问一下，为什么这枸杞一直在上面飘着，它不像茶叶，怎么不衬底儿呢？是不是不好呀？我一喝总往嘴里进，也不衬进去。假的，我都这样啊。啊，衬底是坏的呀，正常的呀，好好好。欢迎兄弟们回家。来的比较轻，那茶叶不比它轻吗？为什么茶叶它就衬底儿啊？我看茶叶的就比较，就是嗖嗖嗖嗖，它都掉下去了。不行，我不能吃。你要平时我直播的话就不能吃，直播的话一吃我牙套，我戴着那个牙套什么的，我吃饭呀什么的，要喝着呀什么，就到嘴里我就吃下去。还有三个，哎呀，不得不夸一下我们的摘赵志恒，真的特别的棒。你爱喝茶吗？爱喝。我喝茶可能喝的茶，以前我喝比较喜欢喝淡茶，现在越喝茶就愿意喝浓茶了。完了，医生不让我喝茶了，说什么了？就喝茶有关系，忘了，说完我就忘了，完就不让喝了。就比较极端那种，喝茶我都不喝水，现在喝水都不喝茶。过了过了，谢谢兄弟们三 Q， 你哎呀今天特别棒，一个第一个第二个真的特别棒。嗯，喝茶睡不着吗？能睡着，喝茶能睡着，白天喝晚上不喝。花茶没事，啥花茶呀，大师傅给我邮的毛尖儿，好茶呀，能不喝吗？那不喝都过期了。谢谢毛尖，好像是吧？谢谢我站位腿哥送我来的魔法书，你懂吗？我不懂茶，但是我觉得送给我的都是好茶，不好茶也不送给我呀。欢迎杀手哥，谢谢杀手哥，杀手哥种花种鱼。过期又给我吗？都喝没了。我属于那种好东西留不住的那种。那哪能过期呢？没等过期都喝没了。酒过期，酒不会过期的，我才知道。什么？我一见到你眼神就分散。那我不太知道，我就觉得那个东西搁开水，就是搁太热的水就变味儿了。太热的水就跟那个跟80度的水和100度的水，完了我上网查，告诉我不可以用开水，太开的水，就八十度左右的水冲是最好喝的，确实是不一样的味道。土豆也不会过期的，就是你土豆你吃不了，你可以留着来年，等它当成种子。土豆时间长它就臭臭了，臭臭了它就发芽了，发芽的就不能吃了，但是它可以作为种子。它燃烧绿豆豆成
真爱集才两集呀、啊，杀手哥。恭喜杀手哥喜提秋日私语，
DJ 的呀，就是 DJ 的心情好的时候听 DJ 的，就是根据心情嘛，就是心情好 DJ 就一阵儿，你要总是 DJ 的就不行了。嗯，就是柔情的歌呢，你就可以反复的听；伤心的歌呢，就分时候，就是，微微微微天微微微微，就是那个就那叫什么，微微微微昏暗的时候，完了自己走在大街上，完了你听着就是，完了你听着那个听着就是伤心抒情的那种，特别抒情特别抒情的，还好赶上末班车，对，你就往耳机上一挂，那种感觉就来了。都是上另一个号限额了，哎呀，这个宝姐太好了，不能一直听，听头多了会头疼。嗯，对呀。不喜欢听悲情的歌，那不一样，我就是分心情，就如果快下直播的时候可能会唱两首。就是比较就是节奏稍微慢一点，就是把直播的节奏就慢慢的就慢慢就慢到停了。我不太喜欢下直播唱 DJ 的，我就感觉我好像下不去了唱 DJ 的。分心情。就我唱的这种 DJ 的，你要再让我唱那种伤心的，我就投入不进去。伤心的唱多了，你再让我唱 DJ 的，我就嗨不起来。就根据这个情绪有老大的关系嘞。您正常就像人家演出啊，您唱歌啊或什么，您就可能就是一个风格的唱下去，或者是你这总共就唱个十首八首的顶天了，就一场活动呀什么的，演唱会呀什么的，也不会像我这一唱好几个小时不停的唱啊。就嗓子的话，因为每个嗓子，我就觉得有的时候我的嗓子唱高音的歌再下，我就下不去了，因为我就感觉我的声线已经提到这儿了，嗓子眼都提到这儿来了。完了，你再慢慢就是掐得很紧，完了之后你再那个。在你要唱那种低歌宽歌，我这感觉这个嗓子得时间很久很久才能缓下来，要不然就是稳不住那个歌也。是你要唱那么多的歌，那我不唱歌不都走了吗？那人家进来就是听我唱歌的，你看我现在说两句，还有人觉得，哎呀，你还不唱呀？我想听这个听那个歌呀。就每个人你满足不了那么多，只能尽我最大的努力去唱。聊天也不走，主要聊天我嗑少啊，词儿比较穷啊，你要词儿丰富点还好，丰富不起来呀。而且跟我聊天还有限制，有些话还，其实我告诉你，当我粉丝确实挺难的，有些话还不能说，想说的还得憋着，说多了还容易那个啥，也都有的时候整的我都不知道怎么跟老大说话了。游戏呗，没啥游戏，你这 YY 上的游戏都是刷钱的游戏，没啥游戏。我不会讲段子呀。你不用总在那说我干个这个干个那个，我有自己的直播风格，就是有的兄弟们喜欢看的咱们就看个，不喜欢看的咱就在旗下走一走。完了，你这咱家兄弟们呢还犟，不的，我就喜欢看你这个，就必须让你干这个，你不干我就感觉我刺挠的，我就不行，我就得给你公平说两句。别人不行，我就不想看别人，我就想看你，你就这样，你没招，有时候你跟你们什么直溜。你不的，我就看你，我还真想让你干这个，你不干我就不愿意。你说咱家人家都这样，你说你整不直溜，你这一天，你说你是不是这样吧？你都这样，你整不直溜。所以说，我就按照我自己的直播方式，自己的直播节奏，我就自己呢，就咋播舒服我就咋播，要不然我自己感觉我直播都变冷了。那还都不会拐弯，你像我情商低，我觉得你们情商也挺低的，你们就不喜欢看那种会拐弯抹角的人，就感觉特别假，就啥样主播啥样粉丝，我告诉你这样人，哎呀妈，你老生气了，就你跟我生气我还跟你生气，哎，谁也离不开谁。
就跟那个生活似的。嗯嗯，哎，有时候一让你们气的，那眼珠都要冒出来了。完了吧，过一会儿就好了。嗯，那得。不就近难受吗？谁到了？你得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我你现在已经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我要再不睁眼，我也再闭眼的话我就看不着了。谢谢莫名哥。谢我们的叶秋哥。闭一个眼睛也不好啊，你还说起，哎呀，不行，这说完了之后你就说我是那个啥的，净事净事。快换一个话题。真的呀，可不嘛。谢谢我飞天哥都犟。其实有些时候呢吧，那事儿吧都不算事儿，完了总犟总犟总犟的。一天有的时候可能就，其实有的时候咱家兄弟们跟我俩说，哎呀看你给我气都不行了，完了给我气半天，出去冷静五分钟又回来了。那天给我微信说，那天给我气都不行了啊！我说咋的了？说也不知道咋的了。你说说啥生气吧？你说的说你做的不对吧？还挺对的。说你做的错吧，也没什么错。我怎么就不得劲儿呢？给我气的，完了冷静了五分钟，我又回来了，好像跟没啥事儿一样，自己气半天。我说你因为啥生气？他说我也不知道因为啥生气。我说是不是就没有按照你的这个按照你的那个心意去直播？反正那个就不顺我心意，你就觉得。嗯，我说那不信你心，你出去冷静五分钟回来看看再就好了。他说可不是咋的，我回去出去冷静了五分钟回来感觉好像跟没事儿的一样。谢我飞天哥亲爱的。没有着急了。赵琪每天的八点半九点，嗯哼，就在繁华街头。点儿不行说话，你大哥卡，真是的，你就看我直播容易吗？人家都不想要累挺，你瞧累挺干啥？还是假卡呀？嗯，大哥，你还是找画面呢，搁那儿？你是哪种呀？是有那么一点哈，是有那么一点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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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突然想下你的手，主要是我跟大哥说句话，大哥也不吱声儿，主要是。那你是真卡吗？还是假卡呀？
要实在太卡吧，那你就别看了直播，多闹挺啊！你这看着，主要是你这一个人的话，影响全直播间人，你都看着都晃眼睛。要不你就别看了，你出去溜达去吧，大哥。嗯。你整的话，直播间人不是一个人说了，好几个人说，一个半个的话，我就不吱声了。你要是每个人看你要烦的话，那就不太好了。我作为主播的话，我是不烦，大哥咋都行，啥都行，只要不骂人都是好人。大哥，你是在找画面吗？我再问问你，你要是找画面的话也够了，你都来回穿了两天了。你这样整的话，你对谁都不好，那粉丝都有反感了。一直留有啦，这太好，手机一卡嘛，我觉得现在已经好多了，前两天是真卡，都给我卡的都不行了。错过，师傅晚上好。看，徒弟是不是今天格外的精神呢？我觉得我今天的视频变了，但是就变了，好像没有那么白了，就比较红，红润一点，不如以前好用了呀。就以前是习惯了，比较简单。卡的真也开不了，明天开吧，那就咱就明天开。来首欢快点的歌，踩着矫健的步伐飞起来。写出首歌。上的白云飘飘，像美丽花儿遇见了鸟，远远的传来那首动人的歌谣，那瞬间陶醉让人自然味道，我大大琴弦马儿向你奔跑，我踏碎你的天涯海角，往往的太阳点亮思念的火苗，我又和你飞翔的彩虹上舞蹈，天涯海角，汪汪的太阳点亮思念的
山舞蹈，燃烧，我为你燃烧，燃烧春天的美妙，燃烧只为你燃烧。天空上的白云飘飘，像美丽花儿遇见了鸟，远远的传来那首动人的歌谣，我尝尽了自然的自然味道，燃烧，我为你燃烧，燃烧春天的美妙，燃烧只为你燃烧，十天半拉月唱是没有问题的，谢谢师傅，谢谢师傅，送来的烤串你给我整饿了师傅。一会儿整个宵夜吧，他们一送，他们一送都是啥呢，这一串就完事了，你这一送的话是一嘟噜一嘟噜的，这太香了，看着又大葱又辣椒又牛肉的，你还有啤酒的，小烧烤还有蘑菇，谢谢师傅送来的万元宝，给我整饿了。一把一把的啊、嗯、烧烤不能总吃，一顿半顿的没问题，嗯，这个烧烤是哪来的呀？也是抽奖抽来的吗？这些够吃了，像你们老丁送一根一根的都不够塞牙缝的，这吃都吃不饱，抠瘦的，你瞅我师傅一送都一堆一堆的，管够吃。那你这半天能送上一串的，哈喇都淌掉了。师傅，嘎嘎亲！啥
都吃多了上火，你喝枸杞喝多了也上火，适可而止，一顿半顿没有问题。那家你整的话啥都不敢吃，啥都不能吃了。那你们整的这个不能吃，那个不能吃，完了成塑料人了，这也不能吃，啥都那啥。少吃都没事儿，都不建议大家去多吃。嗯，给我都看饿了，你可不都给我看饿了，师傅。这好像我好像不会唱这歌吧，我好像不会唱这歌。你咋是没胖呀？也胖了，就我比以前的话得胖个十斤二十斤的。我也想开了，不减肥了。胖乎挺好的，主要是咋减也减不下去，就只能认命了。那我们家体格就没有太瘦的，没办法。其实你真的，我就是看我胖乎的也挺好的，一看那个瘦吧，我就感觉哎呀，这家庭条件也太不好了，饿成这样。喝减为啥别吃减肥的东西，你再把你身体再减坏了，你还不如就胖乎的呢。就是你是哎呀，这个东西怎么说呢，你要看开一点，咱减不下去咱就不减。哎，跟自己过不去干啥，看开一点，看开一点啊。看人生路都你们发现没，我一减肥掉个五六斤七八斤的时候，指定就要不就感冒了，要不就减出毛病了。我这小毛病都是减肥减出来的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包都是减肥减出来的，就这个手上这个包，就这个什么包了，就这个筋包，跳绳跳出来的。你说我你看我这两天没跳，它就小了，它就消炎了，它就没有，它不发，趁着吃下的药可能也有关系。我只要一减肥指定有问题。你看我不吃减肥药，我也不节食，不明显了。你看那两天不就那个啥吗，现在也有，但是不明显了。就这个地方有一个，就哎呀叫什么玩意了，叫筋包，也不是筋包，那个啥。不求减肥，你别增肥我们就烧光线了。胖点能咋的，胖点我不还是我吗，真是你胖点就胖点能咋的。他胖成180跟你命也没有关系，你也不娶他。你这样想不就好了吗，你就心情就好了，幸亏不是我媳妇儿。我的胖都不是无缘无故胖的，不是那种暴饮暴食吃出来的，是有，我的胖都是有原因的。跟吃药也有点关系，跟吃药也有点关系。再一个你要上健身房去了之后你再停，他也会胖的。我好像有坚持过一个多月的健身房打拳击，瘦了，瘦完之后完又胖回来了。我瘦那些全没一点没惯着我，全胖回来了。我瘦五斤，等一下给我胖回六斤得。他一点都没惯着我，我那么辛苦，他可容易就胖回来了。这玩意真一点不惯孩子。什么时候瘦过？我咋没瘦过呢？我刚开始直播起来就挺瘦的。
怎么了？又不丢人。我怕你理直气壮。主要是我妈真好，就是这绝对是亲妈。我一感冒了，一有头疼脑热了，一哪儿不好了，我妈就告诉我你多吃点好的指定快。真的，我要是有病了或者是生病了感冒了，我多吃点好吃的，我就胖的老快了，不是好的老快了。好的快，胖的也快，那家架不住你一天三顿小排骨给你炖着，完了你就胖回来了，你胖两斤感冒指定好的老快了。一感冒了，要不就给你买点好吃的。小时候就是一感冒吃罐头，现在吃罐头不好使了，现在长大得吃排骨了。都能，我不能吃，我是我家饭量最小的一个。这属于咱就是属于就是不浪费粮食，吃点全场肉。嗯。谢我们的蓝色大海，谢谢猫党的兄弟们。我气了，压压穿心，大枪大枪，压压扎心在世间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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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